从上面各项显示，东北角海岸堪称是自然的户外地质教室。从最北端的南亚到最南端的北关，海岸岩石处处都有让人心动的惊喜，是欣赏地质之美的最佳去处。根据地质专家的说法，东北角海岸三貂角以上属于沉降海岸。山脉与海岸线几乎呈垂直相交，以南则是断层海岸。山脉与海岸线，东北季风吹向平行。沿线地形则分为三大段。第一段从水南洞到鼻头角，具有海蚀平台、小峡和小湾海岸，海崖逼近海岸。第二段从鼻头角到三貂角，多为大型的峡湾地形，像是龙洞湾、龙洞峡、奥底凸峡、芙蓉海湾和卯澳湾等。有狭长阶地和丘陵地分布，芙蓉并拥有漂亮的沙滩地形。第三段从三貂角的来来鼻到头城北方的北港口，这一段地形以海蚀平台、单面山和豆腐岩地形最为发达。谈到东北角海岸的地质景观，最令人印象深刻的应该属于拥有奇石美名的南亚奇石。这块矗立在海岸岩石边的柱形石块具有美丽的风化纹，在阳光下来看奇石，奇岩嶙峋，姿态各异，宛若梦幻般的优美动人。站在这些伟大的自然杰作中，顿时觉得人类之渺小。这些矗立在蔚蓝海滨的金黄色海蚀风化岩，是因为岩石内所含的铁矿物逐渐氧化而形成氧化铁的带状花纹。这些线条优美细致、色泽闪耀的奇岩美石，一向都是摄影师镜头最爱捕捉的风景。如果有机会造访南亚的民众，可别忘记拍下这大自然的神来之笔。
南亚的海边岩石，神似彩绘的风化纹路，是这儿最优美的特色。顺着岩石层面的波纹，让人想象起古时代的海水在你脚下流动的生命力。南亚海岸由于山势陡峭，所以海崖及海蚀风化岩最为发达。这一带的岩层属于大普层砂岩，其海岸岩块的垂直节理很多，各层岩石的硬度与厚度不同，因此其受侵蚀的抗力、侵蚀速率也有所不同，而产生造型奇特的地貌。而节理在风化侵蚀作用下形成了如针状或柱状的岩峰。在滨海公路84.5公里处，就可以看到这个神似大拇指指头的岩石。其实，在东北角滨海公路，除了南亚的奇石景观之外，沿线还有许多类似这种惟妙惟肖的奇石巨岩。大部分是当年滨海公路修筑工程中，从水南洞、南亚到和美一段开凿山壁而成的。在炸开山路时，也将许多山脉开凿成美丽又奇怪形状的岩石，都能产生许多美丽而生动的幻想。这里的岩石也在东北季风、多风多雨的影响，节理经风化作用及雨水侵蚀后，岩石内部含铁矿逐渐氧化，形成有如细致编织的氧化铁的带状花纹。而节理面及岩层松软的部分，在侵蚀作用下崩坏掉落，产生凹凸不平的表面。加上风化作用的影响，使得南亚的岩石色彩有了深浅不同的改变，衬托出层次的美。所以有人将它称为双麒麟岩。从它的身上可以看到岁月的痕迹、大自然的洗礼，以及海浪和风的雕塑。东北角的海岸地形，因为深受地质构造的影响，三貂角以北因为台湾本岛的主要地质构造线在东北角呈现东北东方向，与海岸线几乎呈垂直相交，因此软硬岩层的分布几乎也与海岸垂直。
软硬程度不同的岩层，在强烈的东北季风侵袭与海蚀作用的影响之下，坚硬的岩层突出海域，成为海峡；松软的岩层凹入，成为海湾，使本段海岸线极富变化。鼻头角正好位在东西向海岸及南北向海岸的交点，在地质构造上是以向东北海域延伸的向斜轴，也是鼻头砂岩层的外露地区。鼻头砂岩层里夹有页岩层，但由于页岩比较容易受风化及侵蚀，砂岩受风化以及侵蚀的速度不及页岩，因此可以看到页岩层内凹现象，形成所谓的海蚀凹壁。有时页岩上部的砂岩被悬空，受重力影响，砂岩块崩落，造成海蚀崖逐渐后退。虽然人们肉眼不容易发觉，但其实海岸景观的确是经常在改变，时时以新的风貌呈现于天地之间。在龙洞湾南侧就是著名的龙洞峡，这儿有北台湾最漂亮、规模最大的天然攀岩场了。四棱砂岩岩壁构成了龙洞峡壮丽的地质景观，并辟有石阶步道，可以提供游客寻访地质美景。鼻头角位在台北县瑞芳镇的最东边，是东北角海岸最突出海上的一个夹角，与台湾最东的三貂角和最北的富贵角合称北台湾三角。这里是观察海岸地形的最好地点，加上鼻头角在海域的地理位置极为重要。鼻头角以北的海域属于东海，以南的海域属于太平洋。而其凸峡方位是海水因为潮汐的流逝，在河流退潮时会冲山，南流涨潮时冲海的现象，而且河流比南流强劲。在鼻头角灯塔下的海面形成一处俗称卷螺水的大漩涡，凹下去的结洞中心直径约两个手臂长，深约两公尺，以顺时钟方向旋转，大潮大旋，小潮小旋，每天都可以清晰看见，只有在冬季浪大的时候才会淹没不见。
从莱莱绵延到石城间的莱莱海石平台，是东北角潮间带最宽广的一处海石台，而这里也是太平洋黑潮暖流必经之地，适合藻类和浮游生物生长，因此孕育出丰富的鱼类生态，成为全台闻名的基钓竞技的天堂。潮间带生物种类相当丰富，相当值得大家前往一游。而北关更是单斜极地形发育最良好的地区，由于太平洋板块从东南方冲撞，使东北角的单斜极斜都朝西北方来倾斜，同时在单斜极的表面被两组发达的节理互相切割，因而形成了最壮观而且最整齐的豆腐岩地形。进入北关，地质景观又不相同。这儿开始出现壮观的单面山和豆腐岩景致。北关是单斜极地形最发达的景点，这种朝西北方平斜凸立的单面山从石城一路延伸到北关，而北关又拥有区内最整齐优美的豆腐岩景致。走访东北角海岸时，千万别错过欣赏东北角地景之美。